最近啊，有一个话题，那就是 H7N9 禽流感。那今天呢，我们为大家请到的是北京地坛医院感染科的陈志海主任。陈主任您好哈。其实说到这个疫情哈，以前我们经常会听到所谓的疫情这样的一个名词儿。那这个疫情到底是怎么回事？它具有哪些特征？您能不能给我来介绍一下吗？其实呢，我们对传染病啊集中出现的这么一个情况，就称作一个疫情。其实疫情呢跟疫情又不一样。有疫情跟疫情还不一样。对，其中比如说有大有小。也有这种集中的在一个区域内这种发生的集中的爆发。其实呢也有很多的散发的，只是呢对一个国家或者对一个省市集中出现的情况，我们都把它叫做疫情。那我记得好像在1918年的时候，西班牙曾经一个流感死了成千上万的人。那现在咱们医学都非常的发达了，目前呢在这样的一个医疗的一个制度，或者说我们医疗的这个体系之下，不可能会再次发生这种成千上万的这种大爆发的这种情况吧？首先像1918到1919，那是20世纪第一次的人类的流感大流行。那个流行啊，其实有这个很多特定的历史条件。一个历史条件就是，此前呢，人们对这个病毒，基本全球的人都没有免疫力。第二个是呢，它主要在欧洲的流行呢，当时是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所以当时呢，等于是人们的营养状况、卫生状况，还有呢就是老人跟孩子、妇女占的比例非常大，所以这个病毒一旦流行，应该说造成了一个巨大的危害。当时记录最低的可能的死亡数字都在2000万以上。哇，那么多呀！所以1914年到1918年的第一次世界大战才战死了850万人，而一年的流感流行死亡的数字最低的记录是2000多万。那么现在呢，应该说我们的整个的这种经济卫生条件，随着同时包括我们医学的这个发展，是吧？再就是我们医学的进步非常非常大。以前呢，我们是没有针对这种流感病毒的一个非常好的药物。那现在呢，应该说我们的药物还是非常有效。今年我们的 H7N9 的疫情总体表现为发生的早，然后呢分布的广，高度散发。那主要还是分布在我们的长三角和这个广东地区。那么造成这种疫情特点的主要原因呢，主要是第一个就是今年呢我们这个气候啊等各种因素的影响。那么包括我们很多呼吸道传染病，像这个普通的季节性流感这种疫情，也比往年的早1到2个月，所以在体现了我们这个疫情发生的早。另外一个主要是分布的地区啊，还是以前我们这些重点地区，那么主要跟当地的这种国情的这种销售、消费，以及我们公众的这种生活习惯有很大的关系。那刚才啊，在这个聊天当中，包括我们的小片里也提到了 H7N9 这个专业术语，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病呢？其实呢 ，H7N9 这个大家以前呢可能听说过 H1N1、H3N2，这咱们都是人的流感。那么呢也听过 H5N1，这可能是禽的流感。其实这个 H 和 N 呢，不过是甲型流感病毒这种病毒表面上的2个蛋白。因为呢这个2个蛋白呢，这个 H 叫做红细胞凝集素，它呢可以分为1到16个亚型。N 呢叫神经氨酸酶，它呢有1到9个亚型。那么我们不同的这种甲型流感病毒，它可能上边有不同亚型的 H 和 N。我们定义一个甲型流感病毒的亚型的时候，就是说提到它的 HXNY， 就是 H 几 N 几。那么说起来呢，像咱们咱们人间的常见的这种流感，就是 H1N1 和 H3N2。那么呢，以前呢，禽流感病毒是不感染人的。那么逐渐呢，它在这个自然界里边，在禽类之间进行流行的时候，也会发生变异、发生重组。
那么在1997年开始 H5N1 就到了人的身上，到了2013年开始 H7N9 这些以前感染禽类的这种病毒，那么呢也开始到了人的身上。并且呢几乎每年的冬春季的时候都会在咱们国内形成一个不大不小的一个疫情。那刚刚咱们了解到了这个 H7N9啊，它原来是在禽类之间啊互相传染，那么现在呢已经可以传染到人类的这个身上了。那对于我们人类最大的危害是什么呢？其实呢，第一个是这个病的病情比较严重。有多严重啊？最简单的说的话，100个人感染 H7N9 这个病毒，那么会有30个人导致死亡。那么高的死亡率？我们说的这个术语叫做病死率30%左右。其实30%的死亡率这个数字应该说是相当高的。当年造成大面积疫情爆发的 SARS 死亡率也仅仅只有5%。也正是因为这种高死亡率，造成某些谣言开始在社会上广为传播。最近呢，大家对于这个病毒的恐慌可能确实不小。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接着来看一个小片。最近有消息称，一男子因吃大盘鸡感染禽流感病毒。该消息将该患者的姓名、年龄甚至抢救医生等多个信息包含在内，十分的详尽。而随着这条信息的传播，能感染 H7N9 病毒的传染源也是越来越邪乎，出现了泡椒凤爪、鸭脖不能再吃，甚至出现了穿羽绒服也要小心的消息。那么这些消息是真的吗？我们真的连羽绒服都不能穿了吗？看了刚才这个短片啊，我不知道陈主任是不是跟我有一样的这样的一个感受哈？这个以后大盘鸡啊、什么白切鸡啊、羽绒服啊，我也不敢穿了。这有没有那么夸张？您觉得？没有。首先，这个 H7N9 本身呢，现在感染的人数其实还是比较的少。那么感染这些病人的特征啊也比较明显，所以我们自己呢应该说有一个警惕性，避免自己感染这个病毒。但是呢，也不用说草木皆兵。现在呢，就是所有的像超市里边的这些冰鲜的或者冷冻的这些鸡呀、鸭呀，甚至已经做熟的这样的各种的肉类制品，其实都是非常非常安全。没有一个病人是因为接触这些东西感染的。那么这些谣言究竟是如何出现的呢？前段时间，浙江警方逮捕了2名涉嫌在网上发布谣言的犯罪嫌疑人。调查发现，犯罪嫌疑人刘某在社交软件上发布内容为慈溪首例 H7N9 甲型禽流感已爆发，患者是某某领班，请大家不要接近他，有接触过的立刻到医院检查。目前他已经被送往43医院进行隔离的消息。而根据警方证实，这是因为刘某跟这位领班不和而发布的谣言。目前发布谣言的刘某已经被警方拘留，处以行政拘留5天的处分。而最近出现的大盘鸡以及羽绒服的谣言，也是某些别有用心的人为了达到某些目的而信口编造的谣言。目前全国警方已经加大了对制造大盘鸡在做之前，其实呢这个东西就是安全的。那么经过一个烹制，一个高温的消毒和杀菌。对，这样子把它做熟的过程中啊，即使是有病毒或者细菌，所有的东西基本都被杀掉了。那也就是说，只要我把这个鸡给煮透了、煮熟了、煮烂了，就不可能有 H7N9 这样的一个病毒的感染了。目前认为，在此前的一个过程也没问题。您买来的这个冰鲜的这个产品或者冷冻的产品，我怎么能够证明这个冰鲜的这个屠宰过后的这个家禽哈，它是没有这个病毒的呢？目前认为这些东西经过检查，是没有问题的，并且呢，没有人因为接触这些东西发生感染。做熟了以后更加的没有问题。其实国家首席兽医于康震明确表示，虽然目前还不知道 H7N9 病毒的传播机理，但是根据研究显示，这种禽流感病毒的抵抗力非常弱，
在65摄氏度时加热30分钟就可灭活，而在100度的温度下2分钟之内就能将其灭活。因此，诸如大盘鸡之类的消息纯属谣言。H7N9这个流感病毒呢，现在还没有完全适应人类，就说感染这个病毒的这个总的人数啊还是比较少。人传人非常低。比如说像刚才提到的这个病人，他在发病以后呢，接触了很多他的家人呐、亲戚朋友啊，或者说他也接触了医护人员。其实，在这些人当中，没有一个人得病。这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这个 H7N9 禽流感病毒，在人和人之间的传播还非常之低。那为什么就这个人他容易得了呢？而其他的有些人就不容易得呢？现在首先呢，我们认为 H7N9 感染人呢，还是说与活禽的宰杀是有关系的，与这样的一个市场，与咱们目前有一些人喜欢吃现场宰杀的禽类，这么一种生活方式有关系。所以现在呢，我们有80%左右的病人，就是有证据证明这个病人在发病之前是接触过活禽宰杀的。那么人跟人之间呢，其实就是传播就非常非常低。那么呢，这个病毒目前没有完全适应人类，人跟人传播很少，但不代表它永远会这样。所以呢，我们也现在就应该就是说非常严格的去防控这个 H7N9这个疫情，使更少的人感染。希望这个病毒呢永远不要适应人类。那我能不能提个这样的问题，就是说这个病毒的感染就是导致人类的感染，会不会因为人的这个个体的差异，有些人容易会感染上，有些人就不容易感染上呢？在目前来说，这个是有可能的，但是目前呢，现在我们研究到的还是这个密切接触禽类的，尤其是活禽宰杀的，还有接触这个环境的。那我能不能这样大胆的去假设一下，比如说从事这个活禽宰杀的人就非常容易得这个 H7N9？这个也不一定。也不一定。对，现在呢，我们更多的病人是来自于您直接去接触这个活禽宰杀这样的一些中老年人比较多。中老年人比较多。对。那小孩呢？孩子也有，但是呢，这个比例比较低。可能也就是说，小孩或者老人，他们的这个抵抗力相对来说比较弱，容易感染上这种病毒。这是一个方面。另一个方面呢，像老人呢，他去菜市场啊，或者接触这些禽类的机会呢，比我们青年人要多。对，老人买菜的时候喜欢挑挑拣拣、摸一摸，是不是啊？我们青年人现在主要生活在这种钢筋混凝土里边。我们青年人买菜一般都去超市嘛，是吧？对。超市的那些家禽都已经屠宰好了的。目前认为这些已经屠宰好的这些冰鲜鸡啊、鸭呀，这些东西都是非常安全的。究竟什么人更容易感染 H7N9 病毒？照您这么说，就没有安全的了。感染病毒后究竟有什么症状？你这个症状越是明显，你越说明你感冒了。青年探秘者接下来将继续为您解答关于 H7N9 的种种疑团。那刚刚您说到比如说经常去菜场买菜的那些中老年人，接触这些家禽有可能会感染到这个病毒。那还有没有一些其他的有关于这个病毒的传播的途径呢？其实呢，这种病毒的传播啊，一个就是在活禽市场，尤其近距离的接触这种活禽的宰杀。还有这个，也就是说，只有活的时候才有这种病毒的传播，是吧？它是这个禽类的身上可能带有这个病毒，并且这个环境当中带有这个病毒，所以这个病毒的传播，一个是呼吸道传播，另外就是这种密切的接触。那我还有一个问题我今天真的是打破砂锅问到底了。那刚刚咱们聊到了这个吃的，比如说鸡，那除了这个鸡之外，是不是鸭或者鹅之类的也有可能带有这种病毒呢？有可能，但是现在的研究认为，它在鸭、鹅这些禽类当中，它的复制能力比较低，
传染性更低。所以现在风险最大的还是这个鸡的问题。那刚才陈主任也说了，目前发病的患者大多数呢是具有与家禽接触的这样的一个经历。我们也知道，很久之前呢，北京就已经禁止了活的家禽出售。那么这项举措实施以来，那么执行的到底有没有那么彻底呢？那么现在市场中是否还有活禽宰杀售卖的情况呢？记者来到了位于北五环的一家市场进行了调查。这多少钱啊？这种是12，还有10块，你要怎么吃吗？炖汤啊，炖汤就买台皮，这种你要大了条的。这是鸭子，这是鸡。哎，现在没有那种活鸡吗？活鸡现宰的。活鸡不让卖，你敢吃吗？为啥不敢吃啊？现在不让卖活鸡，一直都不让卖，1年多了。为啥不让卖啊？因为它现场杀的卫生啥都不合格，都不让卖。这都是杀完通过消毒的，还得通过检疫才能让卖，知道吧？这都是检疫证明的。还检疫？对。每次运过来都得检疫。对，每次都得检疫，没有检疫就不让卖，活的更不可能让你卖了。是因为那什么 H7N9 啥的？对。那咱们这个没事吧？这个没问题，这有问题也不能让卖呀。你活的能买出来现在呀？你多少钱也买不着一个呀？那既然您刚刚也反复提到哈，如果我们买一个就是冰鲜的这样的一个家禽的话，吃着是可以放心的，是吧？对。但是我们怎么做，这个里边是不是也有一些讲究呢？因为我之前啊特别爱吃广东的白切鸡，但是那个白切鸡啊做的有点半生半熟的，那个骨头里边的血啊都可以看得清清楚楚。如果我吃那样的鸡的话，有没有可能会感染 H7N9 呢？第一个是像 H7N9 这些病毒啊，100度2分钟就足以把它杀死。那么现在呢，我们主张吃煮熟的、煮透的这样的食物，干脆我就煲汤了。煲汤我就反复的煮嘛。现在认为白切鸡也是安全的。也是安全的。对。那什么样的人感染了这种病毒会显得更加的危险呢？我们认为呢，有5类人要感染 H7N9 以后，他可能会更严重。一个是老年人，60岁以上的，再一个，孩子，比如说5岁以下的，或者像孕妇，尤其是比较大月份的孕妇，还有呢就是有基础病的人，比如说他有慢性肺病、慢性肾病，心脏的疾病，或者说糖尿病、高血压一系列的比较严重的一些问题，这是有基础病的。另外呢，就是肥胖的人也风险比较大。为什么呢？为什么这肥胖的人风险会那么大呢？目前看的话，肥胖的人，那么在年轻人当中感染 H7N9，哪怕是感染 H1N1 这种季节性的流感，那么它的风险也会比较大，也会导致死亡的情况。那照您这么说，就没有安全的了？其实像主持人这个身材的人是没问题的。为什么呢？我是属于什么样的身材啊？您的身材是那个什么比较适中的。我们说有这个 BMI 在30以上的人，就是明显肥胖的人。我21还是22？太标准了。那么呢，肥胖的人感染这个甲型流感病毒，整个的甲型流感病毒，不管是人的流感还是禽流感病毒，其实都可能会更严重。其实目前出现的 H7N9 禽流感病毒虽然致死率很高，但是传播能力并不强，特别是在人与人之间的传播能力更低。所以要想避免感染这种病毒，只要避开与活禽接触的场所就行了。而从市场上、超市里买回的已经宰杀好的禽类，全部都是通过防疫部门检疫的，可以放心使用。如果您实在心里过不去，只要保证烹调温度达到70度以上就完全没问题。另外，适当的增加运动，增加机体的免疫力，对于预防非禽流感的病毒也是很有帮助的。那您刚刚也提到了哈，这个禽流感这个病毒，它发病的时候可能跟我们平时感冒的那个症状差不多。那如果说我一个成年人在家突然这2天，打喷嚏了，
或者说我有点流鼻涕了，我怎么来区分自己到底是感冒呢，还是感染了这个禽流感病毒呢？在我们眼里，感冒跟流感或者禽流感是完全不同的病。但是他们的症状是一样的吧？不一样，症状也不一样。对，那所以我们一眼就能看出来，来，您是得了一个感冒，还是得了一个流感或者禽流感。你像你如果是感冒的病人，那感冒是什么？就是一个上呼吸道感染。对，上呼吸道呢，你的症状集中在你的鼻子、你的咽部。对，嗓子疼，有时候那些打喷嚏、流鼻涕，这些造成了一些不舒服，甚至有点低烧。那么你这个症状越是明显，你越说明你感冒了。其实呢，你的体力、精神、食欲各方面都还可以。那么你的不舒服更多的来自于打喷嚏、流鼻涕。对，我们说清鼻涕横流。对，用很多纸巾，这种情况典型的感冒，没有问题。那禽流感呢？我们说流感或者禽流感，第一个是它的这些打喷嚏、流鼻涕的症状呢，常常不是很明显，反而是全身症状很重。第一个是高烧，第二个是头痛、肌肉酸痛、周身不适，乏力、食欲下降。举一个例子吧，现在派您去，做一项任务，马上出差。如果你感冒了，你会觉得我鼻涕横流，但是我精神、食欲、体力还可以。对，我还能带病坚持工作。对，这个你能带病坚持。如果你真正得了一个流感或者禽流感这一类的，你会觉得早晨起来没有肌肉酸疼。然后没劲儿，无精打采的。对。然后呢，感觉整个人病殃殃的，对于什么都，比如说吃也没胃口，然后比如说我要强打着精神来工作，我又觉得我可能应付不了。对，你的体温呢可能到38.5度、39度或者更高。所以这个时候呢，您即使吃了一些退烧药，体温短时间下降，但是2个小时以后、3小时之后，你的体温又明显的上升。那如果说我遇到了这些症状的时候，我该怎么办呢？赶快去医院。赶快去医院，挂哪个科呢？那么呢，一般来说要告发热门诊是最合适的。您自己戴一个口罩，既可以防止你的病毒传染给别人，也可以防止呢其他的人有病毒传染给你。专家提醒，如果您出现了诸如高烧不退、浑身乏力等症状，应该及时到医院就医，千万不能拖延时间。在就医时需要佩戴口罩。目前国内医院对于禽流感的治疗都有很有效的措施，只要不是病情拖得太久，都能够得到有效的控制和治疗。现在呢，咱们这个 H7N9 这个疫情已经明显的下降了。跟咱们政府采取的这种有力的一个控制的措施是有关系的。现在呢，只要是在一个市场或者一个县市里边，这个出现了 H7N9 这个病例的情况，那么现在呢，它活禽的宰杀基本上都被禁止了。那么这个措施其实非常有效。也有个别的消费者不是特别理解。对。但是喜欢吃这种生猛的、比较新鲜的、活的，就觉得特别新鲜。我觉得改变这个生活方式，我们要认识到这个冰鲜的产品与这种当场宰杀的产品，其实它的差异没有想象的那么大。那最后呢，我还有一个问题啊，对于我们很多的这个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来说，是我们应该用一种什么样的心态来面对 H7N9？首先呢，我们知道 H7N9呢，它对人类是个很大的威胁，我们防控它特别重要。更少的人得病，也意味着这个病毒更能更难适应人类。那么造成人跟人传播的可能性就更小，所以我们必须对它特别的重视。另外呢，现在这个病是可防可治的，那么我们只要是避免刚才说的流行病学上的这些情况，我不去有活禽宰杀的地方，我不接触这些东西，几乎就不会发生这种感染。那么如果要是发生了任何的流感、禽流感的这种早期症状，及时的去医院，我们也可以防止这个病呢它加重，更能避免这个死亡。
所以我们对这个病呢完全没有必要恐慌。相信通过陈主任的介绍，大家对于这种病毒呢已经有了一定的了解，而且咱北京市的防疫部门呢已经对北京市有可能出现的疫情进行了有效的防范。所以大家呢还是按照咱们陈主任刚刚说的注意做好必要的防范措施，这日子该怎么过您还怎么过，踏踏实实的。好了，感谢陈主任，也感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